哎，豆豆，如果哪天我死了，我经过奈何桥的时候，公婆给我汤的时候，我会对他说，请让我去救我的亲人。那你会对孟婆说什么？我吗？对啊。少放葱和香菜啊。打扰，打扰了。哎，这下快送。打扰了。帮你帮拿送。你乐静自己拿。现在你乐静了吧？现在你乐静了。现在你乐静了吧？哎，豆豆，你别跑，你要挽回人家。不好意思，原谅我说话的方式太简单粗暴，老子快想死你了。1、2、3，开始。嗨，姐姐，请问你是单身吗？是啊。那你单身多久了？3年了吧。你想不想体验一下不单身的感觉？我拥抱着爱，当从梦中醒来，你执着的等待，却不曾离开，舍不得分开。那亲爱的，你帮我拍个视频呗。然后一会儿我就过来问你，我说亲爱的，我是不是特别笨啊？然后你说不会啊，你和笨不沾边啊。然后我就靠过来说，我说现在我和笨沾边了，然后你就打我，行吗？啊，可以啊，开始啊。亲爱的，我是不是特别笨啊？对。贝贝，贝贝，怎么了？我们现在要去干什么呢？废话，你不是说去买菜吗？嗯。买菜是我煮。你煮啊！你说了，你今天你煮给我吃。好吧。贝贝。干嘛？我来帮忙喽。不用啊。为什么？真的不用，谢谢。你真帅。是不是会烧饭的男生很帅？真有魅力。出去。小贝贝。你怎么又来了？要不要我帮你点什么呀？不用啊。我要帮你啊，我很好心很好意的。滚。你烧菜，我洗碗，是不是很配呀？小凡，我也想帮你洗，但是我爸说男人不能洗碗，原则。大功告成。对了，你在干嘛？我是展览品，不能接近我。你知道我现在想吃什么吗？想吃什么？痴痴的望着你啊。你知道我现在想喝什么吗？有点套路我，你是不是想呵护我？你就攒吧攒吧攒吧，回家了。子涵，子涵，老婆，一会儿去哪儿吃饭啊？妈，我跟你说，我找到男朋友了，啊、我等一下他要回来，多煮点饭。啊，不用不用不用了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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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王管，我刚刚捡到了你的手机。哇，真的谢谢啊！为了感谢你，我可以答应你一件事情，做我男朋友。哥们儿，我手机了。你是有多嫌弃我、哦？不是，你是。I better hold on wait a minute, girl. Oh, the guy, I'm a child that buys a million. Can they be right? I'm sexy as a nudity. So, God, so.多多，你会不会跳舞啊？不会啊。怎么可能不会呢？来来来，来一个呗。
笑笑笑。你跟他去干嘛？找不到你。不是约了个妹子吗？在照片上看的还挺好看的，但一见本人，哎呀，实在长得太丑了。你在哪认识的呀？微信呢？什么叫微信？微信那是长得好看的，你这全新啊，没脑。好累啊，玩了一天，身上臭死了，去洗个澡吧。嗯，臭死了，赶紧去洗。啊，六爷，快来帮帮我，肥皂用完了。那，你可就对我说，哎，六爷，你这个沐浴露给我的，在哪里买的？冰冰爽爽的，很清凉，哎，好清新的味道呀！你有没有闻到一股海洋的味道？洗完澡之后跟喷了香水一样的。好用吧？这是我特意给你买的真蓝男士香水沐浴露，都说用完能持香一整天呢。姐，我看到它成分里面添加了薄荷醇，还有欧洲七叶树和小叶海藻等，有效的解决身体上的异味和油腻、汗臭、干燥、发痒三大问题。薄荷醇是个好东西，你洗澡的时候是不是明显感到冰爽，而且又不刺激呢？最适合你夏天用了，你不是经常老出汗吗？后背皮肤不是老是发痒发红吗？用这款沐浴露就可以去掉你身上所有问题。好东西，好东西！我洗澡的时候就感觉它跟其他的沐浴露完全不一样，洗澡的时候泡泡还很丰盛，而且不假滑，容易冲掉呢。是海洋香，我在中南旗舰店上看了，还有一款木子香，清洁之余又能润肤，秋冬用起来不会干燥，秋天马上要来了，我已经下单再给你买一瓶了。宝贝，你对我真好。大家打开手机淘宝搜索尊兰沐浴露进行购买，现在只需59.9元，买一送二，承包你整个冬天的香味，还除掉你的香水钱，还赠送试用装，使用不满意包退，这是尊兰对自家宝贝的信心，质量过硬才敢的保证，相信我和木子的推荐选择，赶紧淘宝搜索尊兰沐浴露，或者是打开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购买，打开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购买。小美，你为什么不找男朋友呢？找男朋友啊？我没有钱，没有车，没有房，拿什么来养他呢？靠我这张脸吗？也太容易了吧，也太容易了吧，也太容易了吧。哎，然后玩一个游戏吧。好啊，你这里有300块钱，你也拿300块钱出来，然后谁说了黑色，然后谁就输100，可以吗？哦，好啊。不能说什么颜色啊？黑色啊。哎，就开始了呀。对啊，嗯，轮到我问你了啊，彩虹有哪几个颜色？彩虹啊，红橙黄绿青蓝紫啊。哦，你说紫色了。哎，走走，地球，我们走。